我们在11点半发布的陆上警报中，增加了澎湖为陆上警报区域的范围。中台小犬90度大转弯逼近台湾，周三上午陆警再扩大，新增新竹、澎湖，陆警范围包含宜兰、花莲、台东、南投、新竹、澎湖、高屏、恒春半岛等15个县市。目前小犬的台风眼顺利建构且变得清晰，南侧依然相当肥厚。暴风圈周三早上9点在台东北端触陆。今天一直到星期五，依旧是最接近我们的时候啊。然后今天、明天2天对我们的影响最为的明显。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容易有短延时强降雨。气象署发布8县市的豪大雨特报。周三，宜兰县新北市山区有局部大雨或豪雨；宜兰、基隆、新北地区以及台北、桃园山区则有局部大雨。周三晚上，花莲县、台东县包含兰屿绿岛、恒春半岛以及屏东县山区有局部大雨或豪雨发生几率。台大大气科学博士就示警，周三中午到周四深夜降雨最剧烈。摊开总雨量来看，宜兰山区可能有800毫米，屏东山区700毫米，花东山区更有可能达到1100毫米。东半部恒春半岛沿海浪高可达7到10米，另外强阵风也要留意。今天晚上到今天深夜这段时间，绿岛兰屿的风持续，其他各地的风持续，可是可以看到台东以及恒春，它的平均风会增强到9到10级，最大阵风会增强到12到13级。没有列入陆警范围的基隆、新北，周三下午到深夜也要留意6到7级阵风，桃园最大阵风8到9级。至于台风中心何时登陆，气象局预估大约会在明天上午从台东恒春半岛登陆。气象局也提醒花莲以南以及西南部沿海低洼地区要小心有海水倒灌或是积淹水的风险，民众务必多加留意。据北新闻综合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